过几天外来工之家的投标竞选就要开始了，你们准备的怎么样？我们已经按照您的指示，照着环保的这个主题做过策划方案了。只是我担心，刘星辰给的这个主题靠不靠谱，他会不会骗我们？如果我们竞标成功的话，岂不是对他们有很大的威胁？这只是首轮竞选，大家只是要入围的资格而已。我们公司入围，对他们不构成直接的损失，而且他还可以从我这儿拿到一大笔好处费。毕竟鹿死谁手，还要看最后的竞价环节。现在我们只是互相试探对方的诚意而已。这个人还真是里外都不吃亏啊。他很聪明，也有胆识，就是有点贪心。他一定以为首轮他们会领先我们，这样他就更占尽优势，可以来要挟我们了。所以呢，你要把这份案子做好，一定要彰显我们的优势和独到的创意。只要我们领先他们，才能反被动为主动。环保的这个策划案，我们已经做了很详尽的开发。要说还有什么更独到的见解，一时还真想不出来。刘经理，刘经理，进来吧。这么着急，什么事儿啊？刘经理，我有一个重大发现，要向您汇报。嗯，说吧。前段时间我在那个杂志上看见，外国人在屋顶上建花园，下面的房间呢就会冬暖夏凉。那我在想，如果不是花园是菜园的话，那个效果是不是也一样呢？所以呢，我就把温度计呢就放到那个菜园下面的那个走廊里，然后我每天去记录，不记不知道，记了吓了我一跳，那里的温度比其他地方的温度平均整整低5度。所以呢？所以你看看，啊，你们给我那么高的薪水。我如果有一些重大发现，或者给公司能做一些贡献的话，那我也对得起你们给我的工资。谢谢你啊，我会把这些告诉我们老板的。那我不打扰您了，我先去忙了啊。好，哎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儿呢，原来是这么无聊的东西。你应该感谢他。感谢他？为什么？他给你送来了你最需要的答案。这就是我说的独到的创意和优势。你如果懂得善用媒体的力量，你就一定能漂亮地赢得这一仗。